好的，我现在会讲到我们怎样从神得力，因为很多信耶稣，但没有力量，什么意思呢？祷告好像没有力量，好像祷告完了跟未祷告差不多，没有力量啊，心里不平安，祷告之后也是不平安。啊，心里烦恼是烦恼，之后还是有怒气，啊，到底什么问题了？为什么有些人说啊，我生命很苦啊，我信耶稣还是很苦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不懂得怎样从神得力，神是我们的力量，在神凡事都能，啊，信靠耶稣的人可以从神得力的。那怎样从神得力的？很重要是。我们明白一点，很多人祷告了啊，我需要老公啊，我需要老婆啊，我需要钱啊，就是好像报告给神，给向神报告自己的需要，神啊，我要什么，我要什么。当我们注目在自己的时候，就没有力量的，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注目在自己困难啊，让人对我不好啊，哎呀，我需要什么都没有啊，哎呀，祷告。完了，还是一样，事情没有解决，所以他们看重是什么呢？我的问题被解决。他们越想问题被解决，反而发觉问题还是源源存留，还是没有改变，因为他们注目在自己身上。圣经说什么呢？在哥林多前书2章9节啊，你可以。将这个发给传有没有他的群主有没有群主？你可以过来帮助他，然后他就传给你传给你。然后我这些经文你可以其实看，或者是现在不用看，现在其实我说就可以了。好了，哥林多前书2章9节，这里说什么呢？神为爱他人所预备的，是眼睛未曾看见，耳朵未曾听见，人心未曾想到的。这个经文什么意思呢？首先我想说一点，有些人以为我信耶稣就问题解决了，圣经没有这样说的。为什么呢？圣经是说你爱神，神就为你预备眼睛未曾看见的。你先求神的国和他的义，这些东西就嫁给你。所以有些人信耶稣，还是在家中吵架啊，很多烦恼啊，很不开心啊，整天都不开心。这样的话，他们被烦恼捆绑，被烦恼捆绑。这样的话，他们整天都思想烦恼。思想烦恼就没有力量。我用一个比喻哈，你们可以看我两只手。一只是神的恩典和人的好处。神的恩典很多，创造的食物好吃吗？好吃，非常好哈。每一样东西神创造的，是不是都很美？很食物都很美味，对我们最健康。其实人所吃的最健康就是自然的食物，是不是？自然的食物。我们的身体是不是很奇妙啊？你看东西是不是啊？你可以唱歌，你的口可以吃东西，可以唱歌，可以说话，哈利路亚！你的耳朵听到音乐也觉得舒服，是不是？都是神创造的，听到飞鸟的叫声，好不好听啊？舒服。去海滩听这些波浪的声音，呼。嗯，是不是很舒服啊？在微风之下，在这些树木，闻到这个树木的味道，树木有味道的，有没有留意啊？啊，这些味道都是很令人很舒服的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看到这些东西就说，神啊，你真美好。神创造都是美好，我们的身体美好，也有圣灵的感动，感动我们。你信耶稣，圣灵就提醒你信耶稣得永生，而且感动你遵从神最好，
你听神的话最好，神就祝福了，圣灵带领你犯罪，神就提醒我们不要犯罪，都是神的带领，他是最好的老师，也是陪伴者。跟从神，跟从圣灵，你的生命就蒙福。然后天堂最好，天堂再没有吵架。你想不想去天堂啊？有多少人肯定你能够去天堂？你有谁肯定的可以举手？你肯定的啊？有些人不能。那我希望我们都肯定。怎样肯定呢？很简单，耶稣说什么了？圣经所说了，神爱世人，甚至将他独生子赐给他们，叫一切信他的不惧灭亡，反得永生。但这个信不但是头脑的信，去接待，这个约翰福音一章十二节，凡接待他的就是信他名人，他就赐他们权柄做神的儿女，就是说让神做主的，他们就是神的儿女。我信耶稣得救，但信耶稣就让耶稣接待耶稣进我的心里面。好了，圣经没有说信耶稣必定蒙福，圣经所说的都是爱神的人，神就为你预备眼睛未曾看见的，你没有听看见，耳朵未曾听见的，人心未曾想到。我告诉你，我的家庭是很多问题的家庭，因为我的家人都是赌博的。我小的时候，读中学的时候，我有做工，有上学有做工，我赚了钱买了衣服，然后后来发觉这个衣服没有了，我了解一下，原来他们拿了去卖了，赌博。我是在这个家庭长大的，而且我的父母离婚，之后家庭就很多吵闹，以前是没有的，我就开始做噩梦，也梦游。我在做梦的时候，我就起床，我就在家中走来走去。我是在这个情况长大的，但当我信耶稣，我知道有神，我这心很兴奋，真的有神有天堂，我很兴奋。我很兴奋怎么样做呢？我就真的投入爱主，投入遵从神。当我投入遵从神的时候，神就很大的祝福我。有人对我说他想帮助我去外国读神学，也有很多的机会学习。所有我经历过的都是神为我预备。我现在不详细的说出来，就是神每一方面都是为我预备，我没有想过的恩典。我也告诉你，你听从神，神也为你预备你没有想过的恩典。我这个姐妹叫商珍，她以前是离婚的，有癌症的，想跳楼的，情绪病的，很困难的。后来他信了耶稣有改变，但改变不大。但后来他在网上看到我的影片，来到我的聚会，他就变得很一步一步得医治，很喜乐。然后他有圣灵的能力，为人祷告，很多人得医治，带领很多人信主，完全的改变是他没有想过。他以前是想死的，这是耶稣祝福我们的生命。其实因为我放在网上的影片，很多人找我，这些很大的经历，就是今天中午的时候祷告，每个都经历神的平安轻松，这是神的能力。所以我就说，你的生命当神喜悦你，他就为你预备你想也想不到的恩典。所以我希望你们明白，世界给你的是钱，你可以在世界赚钱，你可以得到一些东西，但是不是有钱的人 最快乐最喜乐，有永远的盼望了？在世界上的人是不是有钱的人 就最快乐了， 就喜乐了，就满足了，是不是了？不是了。其实他们都很多苦，有些很有钱人，他们临死的时候发生什么事情呢？他们的儿女就争他的钱了，都挣这个家产。
所以他临死的时候，就是面对这些啊，爸爸，你给多少钱给我啊？他们不是关心爸爸，有钱人也不一定快乐。但神是将恩典给我们的，当我们爱神，所以怎样从神得利呢？第一，圣经所说的用心灵和诚实敬拜。心灵是什么意思？就是整个灵与魂，整个灵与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思想意志感情。跟我说，魂就是思想意志感情，一起说，魂就是思想意志感情。很多人祷告是讲了头脑的或者是口的，神啊，我要钱，我要老婆，这是要。但思想意志感情是什么意思？我整个思想相信神是最好，神真的是最好的，他所做的每一样都是最好。意志，我决定跟从神。我告诉你，你猜想一下我有多大，我已经72岁，但我还是不想停止侍奉，我会侍奉到几十了，我最后一分钟在世界上，有人来探我，我还是说耶稣祝福你，我为你祷告好不好？最后一秒钟，最后一分钟，我也说你按手在我身上，可能这样当圣灵将我带去天堂的时候，你可能经历很大的能力，你就按手在我身上领受神的能力。最后我也想到去祝福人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知道当我爱神的时候，神就为我预备最美好，而且我看到人改变我就喜欢，我不是为了自己得到什么福气，我已经有很多很多的福气，我不是追求福气，神为我预备我没有想过的，从来没有想过的，神都为我预备，所以我是非常放心的。神为我开路，去什么地方啊，我感谢神了，神听到啊我的分享，人听到我的分享，我感谢神，他们就改变了。例如刚才有三个神学院的学生，刚刚听到他们去神学院了，我就说你要不要跟我沟通一下，然后他们就开始问我问题，我们在楼下就回答了他们的问题，他们都很开心。这个就是几分钟就鼓励他们，他们的生命就改变。这个你们也可以的，神就为我预备这些我没有想过的恩典。所以跟从神是最好，但怎样完全的跟从神呢？首先是心灵诚实敬拜，思想整个思想认同神是最好。意志，这个是约翰福音4:24，意志，我全然的跟从神，我不要注目在世界。很多人注目在什么呢？人的不好，自己的不好，哎呀我说错话，我说什么不好，不好。但我们可以看什么呢？神的美好，神的爱，神的怜悯，神的祝福，神创造这么美丽，天堂怎么美好，而且人的美好。你们，你周围有没有人是好的？有没有啊？对你好的？有，都有。非常好，感谢主，感谢主啊。那你就欣赏他，想到啊，他对我好，真好啊。有什么人？我告诉你，我训练我们的团队，他们一起侍奉，我也觉得他们很好的，是很好。我觉得他们这样愿意跟我服侍，他们享受，我也享受，所以我想到他们，我都很开心的。这个就是想到好的东西，神的恩典。世界上不好的东西，人的不好，我不去思想，这个是选择。思想依据感情，思想都是神的恩典，不去思想不好的东西。这些东西思想会不会改变呢？有些人整天想啊，我的老婆啊常常骂我，我的老公不听我说话，哎呀我真苦啊，整天这样想，他们会改变吗？不会改变，思想不会改变。我们可以思想怎样处理，处理好了，思想好就放手，这个是最好的，这个是智慧。耶稣说，你能不能够用忧虑使你的寿数多加一刻？不能的，我们不能。
烦恼不能帮助，但思想美好的事情，神的美好的事情，感恩就有帮助了。所以思想、意志、感情，我想问你，你跟你的家人有没有感情啊？有啊。你跟你的家中的狗有没有感情啊？有。可能与狗的关系更好，是不是？狗的感情是不是更好啊？为什么呢？因为狗很单纯，是不是？它永远都欢迎你的，是不是？你如果你养狗，它永远都欢迎你了。但人会有一些日子不喜欢你的，是不是？神创造狗很简单，中国人不喜欢狗，我告诉你，外国人喜欢狗。他说你要做人的好朋友，你想有好朋友，你就学习狗。因为狗是怎么样，永远欢迎人，永远喜欢人，永远不介意你曾经做过不好的事情，他都是欢迎你。而且没有见过你一段时间，他见到你就很兴奋了。这个是神创造狗的美好，是不是？所以我虽然没有养狗，我很喜欢狗的。我在网上有些时候看狗的影片，这些狗 有些影片是这样的，这个主人离开一段时间，然后他们说主人出现的时候，这个狗怎样反应？哇，这个狗就跳啊跳啊，很兴奋。这个就是神创造的美好。我就想到人有感情真好，是不是？人有感情为什么呢？因为神有感情。有些人以为神是法官，因为神就是法律，其实神是很柔和谦卑，充满爱，充满怜悯。为什么母亲都去照顾孩子了？因为神将他的爱放在母亲。所以有些母亲看到孩子要被这个车撞倒，他会挡住这个车。为什么呢？他有极大的爱，他死掉也不要紧，不要撞我的孩子，是不是？这个就是神的爱。耶稣为我们死，不想我们进入地狱。好了，神这么美好，我告诉你，我很喜欢神。我整天想到神就喜欢，哈哈哈！感谢天父，感谢天父，天父真好，哈哈哈！真的美好的，你其实所有的东西都很美好。我就说神啊，你创造的都是美好，我感谢神。其实我们很多做很多事情合乎神的，都会很舒服的。你试试现在向神说，神啊你真美好，你开声说好不好？神啊你真美好，神啊你真美好。有没有觉得舒服啊？平安一些啊。这个就是很奇妙，就是你对神说，神啊你真美好，我爱你，我感谢你，神就马上将平安喜乐赐给你。所以圣经说什么？以神为乐，以耶和华为乐，神就将你心里所求的赐给你。以耶和华为乐，他就将你成家地的高处。所以怎样得到神的祝福呢？以神为乐，喜欢神。你在地上有没有你喜欢的人？你想到这个人会有什么感觉啊？你会很开心。你会不会想到神的时候很开心呢？我告诉你，我的太太是非常美好的，非常非常好的。她永远做最好的事情在我身上，永远令我很开心，我也常常令她很开心。但我告诉你，我真的很喜欢我的太太，我任何时间我都令她很开心，我永远不要令她觉得不舒服，我永远不想她觉得受伤害，我永远都说话令她舒服的，每一天说很多次。但我告诉你，我喜欢神的心比喜欢她的心强很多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所有我的太太都是神赐给我的，所以我真的以神为乐，我整天哈利路亚赞美主，我的里面就充满喜乐。我感谢神，就是我经历圣灵之后，当安可罗这个是这个布道家的名字，在1998年，他按手在我身上，马上很大的能力进我的里面，很大的爱充满我的心。
这个爱非常大，我就非常的感动，我就哭了很长的时间。我就说我从来不知道可以这样经历神，我就开始很多时间祷告，赞美主，哈利路亚。我就后来我就经历喜乐，我当天有一个聚会经历喜乐，我就每一天我马上就保持了，等于保持我整个聚会就赞美主，哈利路亚，这个喜乐就充满。然后我在回家的路程不停的赞美主，喜乐就继续充满我。我回到家也是这样，我第二天也是这样，每天这样，我保持这个喜乐到现在。我只想到耶稣，喜乐就涌出来，而且越投入越强烈，一个能力也越大。跟我的人也是这样，他随时可以有喜乐的，随时都可以喜乐。就是神是很可爱的，他是美善的，他的好处超越我们所想所求的。但很多基督徒不知道，所以很多基督徒追求世界，思想不好的东西。但如果你整天思想神的话，思想神的美善，你喜欢他，你就容易经历神的平安。但我起初信耶稣，我发觉我唱一些简单的诗歌，主耶稣真奇妙，主耶稣真奇妙，主耶稣我救主真奇妙，哈哈哈哈，我就这样唱，很喜乐。但我发觉有些人的祷告好像没有力量，他们求神帮助，第一、第二、第三、第四、第五很多很多各方面的。我就发觉祷告有两种，一种是看到神的美善，喜悦神，感谢神，这样的话就容易得力。另外一种就是看到自己的需要，总是要求要求要求，反而 不得力量。而且喜悦神，当我喜悦神的时候，我们在香港的聚会都是充满喜乐的，我们参加人越来越喜乐，越来越平安，因为神的同在。你们也可以录音的，你们可以将你的手机放在这里，你们谁想将录音手机放在这里就可以录音，录音回家去听。然后我就发觉当我以神为乐，神这么美好，我就随时随地都经历神的同在，神的帮助，也遇到神为我开路的人，让我能够祝福人。我的心态是这样的，我只是想祝福人，我没有要求什么，但我没有要求的时候，神都给我很多。所以我鼓励你们思想、意志、感情和整个灵，灵很抽象，整个灵，我们的里面的灵啊，整个里面，就其实我们的肉体是一个物质，我们住在这个物质的里面，这个肉体不是我们，我们的灵魂是里面，这个灵魂有一天离开这个身体，这个身体就死了，所以离开这个身体的就是我们的灵魂，我们。但有一天这个身体也复活，跟这个灵魂合而为一，当时我们就变为荣耀，完全充满荣耀，而且是没有烦恼，没有忧伤，没有苦恼，没有痛苦，没有疾病，非常美好。所以我很想快快见耶稣，但我更想更长的时间在世界上。我对神说，神给我100岁，我也要活到100岁侍奉神，给我120岁，我也活到120岁侍奉神，因为我觉得能够帮助更多人，神就喜悦。当我有这个心的时候，神就给我很多教导，很有力量，也很简单。我现在讲的有没有令你有些兴奋啊？有没有觉得哇，神真好啊，哇，我要跟从神，我要爱神，以神为乐，我就蒙福了。我想问一下，这里有没有发觉，当你爱神的时候，你就发觉祝福更多临到你身上？有多少人有这个经历，请你举手。有多少人发觉这个，当你爱神的时候，祝福就临到你身上？
我希望你们都每一个都经历，你就会说，我的好处不在神以外，我的好处不在神以外，他用绳子连给我的地界坐落在佳美之处，他为我预备都是美好。你越爱神，神为你预备都是最美好的。好了，刚才讲到怎样得力，你就是用心灵和程序敬拜的时候、祷告的时候，不要去想啊，一下子吃什么饭了啊，还要接孩子啊。如果你要接孩子，你就开这个闹钟，是不是闹钟？你就告诉自己，啊、什么时候我就要祷告完了。当你祷告的时候专心，我告诉你，我祷告的时候很专心。在里面完全的平静，而且当我祷告的时候，很多人就马上经历神。你们也可以的，就能够随时得力，用心灵和诚实敬拜，想到神的美善，所有美好的东西，放下所有的烦恼，你就容易经历神的同在，你就每一次祷告都得力，而且你整个生命就蒙福，整个生命就有力量。我想请这个姐妹啊，你过来为你祷告。你们其他人也可以站起来，因为我现在示范一下，因为我看到他很有心，他很多时候就是啊，你们也可以站起来祷告，你也可以经历神的同在啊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从心灵发出来，好像你的灵飞到神那里啊。先不要按手住，等等先啊，等他经历一下先、啊、你闭上眼睛啊，你试试这样你的重担吹出来啊。哎路亚，好像这样你的灵飞到神那里啊。哎路亚，感谢天父，赞美天父。你跟我说哈、啊，你们也可以跟我说的啊。哈利路亚，你们可以一起，你这样做你就越来越经历神的啊。哈利路亚，你从心灵发出来，赞美主耶稣，赞美主耶稣，我爱你啊。你从心灵发出来，耶稣我爱你啊，耶稣真好啊，耶稣真好啊。哦，你看着他，你看着他啊。哈利路亚啊，你试试这样叫出来啊。哈利路亚，感谢天父啊，感谢天父，祷告奉主耶稣就圣名阿门。好了，请你闭上眼睛，因为闭上眼睛，你留意一下，在现在我没有为你按手、啊、他在你的后面啊。你在这个过程有没有什么经历？有没有感受一些平安的轻松啊临到你身上？身体有没有舒服啊？舒服多了，郁闷的，原来很郁闷，现在轻松多了啊。他说什么？我说很郁闷，心里郁闷，郁闷，好，现在就轻松了，好吗？是不是？有没有觉得身体舒服啊？刚才他晕车了，哈、啊、哈，这个身体舒服哈、啊，是不是、嗯？这个是神的同在，我没有为你按手，现在为你按手，放松哈、啊嗯。耶稣，当我祷告的时候，我的灵好像飞到神那里，啊，不用想神的怎么样子。这就想着耶稣，我喜悦你，我喜欢你，我需要你，我感谢你。神真美好啊，神真美好。你们闭上眼睛投入，更你们都可以经历更大的同在的，随时随地，我希望你们都是这样，更多的亲近神，更多的爱慕神，你的生命就蒙福。神知道你的心，神知道谁真的爱太太的，神知道谁是看重神。不要提着我后背，我不舒服。好的，好的，放松哈、啊。
哈利路亚，其实他是为了按手祝福你的，我知道他有圣灵的能力的。对，哈利路亚，赞美耶稣，赞美耶稣，哈利路亚，赞美主，哈利路亚。哈利路亚，赞美耶稣，赞美耶稣，哈利路亚。耶稣，我们需要你，你们也可以跟我说哈。耶稣，我们需要你啊！哈哈哈哈，尽量将感情放在我们祷告中，怎样有感情呢？耶稣，我喜欢你啊，真的喜欢，不是表演，我真的喜欢你啊，我真的看中你啊，我真的感激你啊，有神万事主，有神万事主，有神真好啊，有神真好啊，感谢天父，感谢天父，赞美天父。我也请这个弟兄来，这个啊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这里，啊、放松自己啊，投入。耶稣，想着耶稣，耶稣，哈利路亚，赞美耶稣，哈利路亚。哈利路亚，赞美耶稣，哈利路亚，赞美耶稣，赞美耶稣。这些祷告很简单，重点不是这个字内容，而是我们就是直接的感谢神。耶稣，我感谢你，我爱你，我感激你，我享受你，有神真好啊，有神真好，你真美好。耶稣，我需要你，我需要你，我需要你的同在，我需要你的帮助，我需要你的力量，我需要你的安排。我爱你，你就有安排最美好的，我不用担心，我不用告诉神我什么需要。 我们可以告诉神，但不需要重复的告诉神。我就是爱慕神，享受神，感激神，以神为乐。神就将所有一切的祝福我，将各样的恩典我没有想到的都来到我身上，放在我身上。感谢天父，赞美天父，哈利路亚。姐妹现在祷告你觉得怎么样啊？会说出来，还现在说不出口，慢慢没记吧。我都是喜欢祷告，都是没多大声音出来，因为我都是喜欢。不要紧，但你内心身体有没有觉得平安啊、轻松啊、舒服啊？内心没那么重啊。这样才没有那么重啊。这个也是经历圣灵，这样它重担除掉啊。好了，你现在祷告的时候，你有没有什么经历感受？感觉很平安，平静平安。感谢主，感谢耶稣，这个就是神的同在，神的同在带来的，神很真实的。希望你投入祷告，每一天都投入祷告。你们在家中祷告的时候，不要分心，就是专心的想着神，爱慕神，你就有力量。而且你每一天遵从神，神就很喜悦。好了，我现在继续讲啊，祝福你们，祝福你们哈。我现在继续讲什么呢？我看看时间啊。我继续讲下一点，就是讨神的喜悦不难，我们可以整天喜乐。为什么不难呢？因为圣经说，
一个罪人悔改，天上也要为他欢喜。一个罪人悔改，如果罪人悔改，那基督徒悔改，基督徒说啊，我得罪你了，神也必定喜欢，而且天上都要为他欢喜，就是神啊、天使啊、天上的圣徒都很喜欢。这样的话，原来我们做的不好，我们求神赦免，他就马上很喜乐，不但是赦免，他很喜乐。第二，我们亲近神，神就怎样啊？他就亲近我们，我们藏在他里面，他就怎么样啊？藏在他的里，藏在我们里面，然后我们就多什么了？多结果子。为什么多结果子？因为神的同在就有果子，神的生命是充满恩典的，是充满生命的，所以神在哪里，那里就有平安喜乐。所以 这代表什么呢？神必定回应我们亲近他，他必定回应你。每次亲近神，神都、必定回应。在西方亚书三章十七节，西方亚书三章十七节下半部分说什么？他因你欢欣喜乐，默然爱你，且因你喜乐而欢呼。就是说他因为我们喜乐到一个程度，他会欢呼。我想问你，有没有人见到你就欢呼了？有没有啊？或者是你的女儿，是不是？但也不会常常欢呼了，是不是？有些时候会欢呼，是不是？但神，我们每一次感谢神、爱神，他就欢呼了，哇，他就很开心。这样就告诉我们神是怎么样呢？神的感情是很自由的。因为人，你没有发觉小孩子的反应 很自由的，是不是？小孩子啊，你跟他玩他就很开心了，很兴奋了，是不是？为什么呢？因为小孩子没有那么多烦恼，那么多罪，所以小孩子就很简单。所以耶稣也说回转这样像小孩子，就是神就是这样的，神是很单纯的，他会因我们喜乐而欢呼，他会这样回应我们的。他的感情也 很强烈，他说妇人焉能忘记他赐奶的婴孩，不怜惜他所生的儿子，即或有忘记了，我却不忘记你。就是说他永远现在在想念你，他现在在想着你，他想到你就欢欣喜乐。所以我们看到神是充满感情回应我们的。对我们有什么帮助呢？因为很多人是这样的，很多人的父母是怎么样呢？你考试不合格啊，40分他可能会骂你，然后你 读书了，你仅仅合格60分，他就说不要骄傲，你还是60分，不要骄傲。然后你80分了，他说80分还是不是最高。然后你99分了，他说你差一分就100分了，为什么不能100分呢？有没有遇过人是这样的？他们总是告诉你有什么地方做得不够好，但神不是这样的，你做什么好的地方他就马上欢喜。所以耶稣说你将一杯凉水给一个小子都不能不得赏赐，这个很奇妙的。这个马太福音十章41-42节，这里说什么了？凡因为献祭的名借贷献祭，必得献祭所得的赏赐。你不是献祭，你不是牧师，但你借贷牧师，借贷献祭，你就得到 他的赏赐，他也得到他的赏赐，但你也可以得到他的赏赐。然后你找不到先知，找不到牧师，你找到一个义人，一个基督徒，你接待他，你就必得义人所得的赏赐。好了，你找不到一个好基督徒，你找到一个小子，无论何人因为门徒的名只把一杯凉水给这小子的一个喝，就是说坐在最小的人身上做最小的事，就不能不得赏赐。就告诉我们讨神的喜悦难吗？
不难，因为坐在小子身上最没微小的最小的事情也不能不得赏赐，所以我们可以整天喜乐。喜乐的秘诀是什么呢？我想问你，你想喜乐吗？信耶稣的人是不是每一个都喜乐？不是，不是，因为很多人都想着烦恼，是不是？我们应该多想恩典。他们没有抓住神的应许，我看到神的应许我就抓住，一杯凉水给一个小子不能不得赏赐，我就抓住，我为神做了神就很喜悦，所以我就为神做什么我就感谢神。但我不是骄傲，我不是骄傲，我说神啊，是你的恩典，不是我配得的，但我知道你喜悦，所以我开心，我亲近神，我每天亲近神，哈利路亚，哈哈哈哈，我知道神喜悦，神也在笑，神喜乐而欢呼，我也开心，这个是秘诀。你整天在做工的时候不要单去做工，我告诉你，我一边做什么事情我都一边想着神的，哈利路亚，感谢天父，赞美天父，哈利路亚，感谢天父，我整天都想着祝福人，我有机会就祝福人。我觉得刚才遇见这三个神学生是神的安排，是神的安排，神特别的让他们来到这个地方，特别在这个时候，刚刚这个时候他说出他是神学生，然后有机会跟他沟通，都是神的安排，神在永恒已经写在生命册上，这个是他们想也想不到的恩典，也是我想也想不到的恩典，能够这么短的时间祝福他们，可能就祝福他更多的神、学生，祝福更多的神学生，这个就是我的希望，祝福更多人。所以我希望你们 每天都喜乐醒过来，我告诉你，我醒过来第一，哈利路亚，感谢神，哈哈哈哈，你不一定说出来，你心灵感谢神就可以了，感谢神，然后你亲近神，你祷告，你读圣经，思想圣经，其实你们可以买这些圣经播放机，你可以整天在听，一边听一边思想，一边赞美主，一边说神很喜悦我现在所做的，现在神喜悦我也开心，想到世界上的人可能对你有埋怨，可能你的家人对你有埋怨，但神永远都是我们悔改，神就喜悦，神就赦免，我们遵从神，神就喜悦，所以我们可以整天都在喜乐的状态，讨神的喜悦不难，而且有什么烦恼，诗篇118:6，诗篇118:6，有耶和华帮助我，必不惧怕，人能把我怎么样呢？人不能伤害我，不要放在心上。刚才有一个神学生说、有些人有些教会的同工对他们做一些不好的东西，我就告诉他怎样处理，怎样不将这些事情放在心上，不要介意，但你遵从神，神就喜悦，你就可以整天喜乐，不需要介意这些人所做的，这样就是秘诀，不需要将垃圾放在、吃了垃圾。你喜欢吃垃圾吗？有谁愿意吃这个垃圾桶里面的东西、有没有？你不会吃的，但很多人每天都吃垃圾，别人的口出来的话，自己思想里面的不好的东西都不停的吃，吃完有什么后果啊？很烦恼，很痛苦，没有力量。所以刚才我所讲的很简单，这个是什么呢？讨神的喜悦 不难，遵从神就可以了，有什么罪马上处理、怎样处理呢？神给我这个秘诀，得胜五部曲，五点希望你记得。第一，留意，如果留意到有什么罪的意念，留意。第二，破坏性，罪必有破坏性。第三，圣经说什么，圣经吩咐我做什么。第四，祷告求神赦免，求神给我力量。第五，选择顺服，例如你想发怒，你想骂人，马上说这有破坏性，我就马上处理，我骂他后果更严重，神就不喜悦，神就不祝福，所以我就马上处理我的怒气，我不需要被他影响，他骂人是他的问题，我不需要放在心上，我就选择，如果看到美女
性感的女性，去继续思想。约翰福音五章十四节说什么？不要在犯罪恐怕里教育的更加厉害。约翰福音五章十四节，五章十四节，不要在犯罪，犯罪的时候教育的更加厉害，犯罪后果更严重。所以有些人以为是这样的，有些男性以为啊，这个女性愿意跟我上床啊，啊，我去啊，这真的哇，很大的啊利益啊，很大的开心啊。其实是很大的破坏，这个不是婚姻里面的，可以破坏生命。所以我们就说，有女人跟你说啊，我跟你回家好不好啊，跟你上床好不好啊，啊，不要接受。有些时候你去啊，去某些女店，他们问你，我曾经有一次去宣教，他们问我，有这个人问我要不要女孩子啊，我说不要，我要抗拒这些所有的东西，里面马上处理。其实我都不需要处理了，我知道这个是不好的，但有些时候被人伤害，我们就被他影响，我就马上处理。刚才我说什么了？我遵从神处理生命，神就很喜悦；我赞美主，神就很喜悦。整个生命神喜悦，我整天都喜乐。讨神的喜悦不难，神喜悦我就美好。我分享一个很奇妙的经历，有一个以前我曾经为他祷告的人，他经历圣灵之后生命很大的改变。他本来有邪灵，后来他为他祷告之后，他就听到神的声音，后来上天堂。他上天堂见到他的生命册，上面记录他以前受的伤害，然后神在旁边写字，神怎样感受他的忧伤，关心他，怜悯他，啊，很想祝福他，有一天会祝福他，他看到很安慰。另外一次，耶稣给他看他的生命，对不起，是赏赐记录册，他的赏赐，他就看了很开心。但他说：“我想看夜幕式的赏赐记录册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去帮助他灵命更新，他想看一看我的赏赐记录册是怎么样。”然后耶稣就叫天使拿来之后是怎么样了？是厚的，是包金的，上面写着我的爱子，然后我的名字。我告诉你，我是不配的，是神的恩典。我告诉你，我曾经犯过很多罪，但圣灵更新我之后，我以后不要再犯罪。就是信了耶稣，很多时候我们允许罪在我们里面，但我知道罪，现在我知道罪的破坏性，我有什么罪马上处理，我的生命就很大的改变，我就不要再犯罪。而且我说我祝福人，神就很喜悦，能够祝福人，神就很喜悦，神就给我很多教导，很简单，很容易明白，不是很深奥的，不需要很多学习才能够明白，任何人都可以明白。我感谢神，神就明，人就明白，人就生命改变。这样的话，我们整天都改变。我刚刚所说的教导，你们都可以帮助人，你的生命就提升，你的生命就蒙福。我刚才第一上部分是讲到什么？讲到怎样蒙福，祷告、心灵和程序、思想、意志、感情去爱神。神必定为你预备眼睛未曾看见的恩典，然后放下重担，不要想负面的东西，想神的恩典，常常在正面思想神的恩典，不要被人影响，遵从神就蒙福了，整个生命就越来越提升，最好的道路。有些人说，我当时信耶稣可不可以啊？我信耶稣，我有祷告，我有处理一些罪，可不可以？我不做很多侍奉，可不可以？可以。但你失去很多的恩典，因为你的生命本来可以发挥很大，你可以结果子千万倍，但你现在结果子只是十倍，很少。但你其实可以结果子很多很多倍，本来可以祝福很多人，本来也可以领受很大的恩典。所以我希望你们都渴慕，
渴慕去真的走神的路，神喜悦，走神的路，而且每一天做什么事情神都喜悦，所以我整天都开心。你在家中开心吗？我希望你开始整天都说，我亲近神，神就喜悦；我遵从神，神就喜悦；我思想神的话语，神就喜悦；我帮助人，神就喜悦；我传福音，神就喜悦；我建立人的灵命，神就喜悦。所以我整天哈哈哈，也整天赞美主、爱主，整天都领受神的力量。两方面，祷告、心灵诚实敬拜得力；另外一方面，侍奉神、亲近神就有力量，有力量就每一天都有喜乐。每一天享受神，好不好啊？好了，有没有提问呢？有没有什么地方你想问的？可能你说啊，对你来说太容易了，对我来说太难了。有些人说太难了，怎么可以这样喜乐平安啊，轻松啊？而且我告诉你，我这个教导你可以免费用的，你听了之后可以免费讲出去。帮助人的，你是不是有提问呢？上午有一个问题，你上午有一个没事听的人，你一会儿还回香港，你找你师傅问一下。大胆一点，大气一点，你有个问题，能让我们一起。